中国国家外汇管理局外汇局7月24日通报今年严厉查处外汇违规行为的工作情况。上半年共查处外汇违规案件1354件，罚没款 3.45 亿元人民币，同比分别增长 19.7% 和 59.5%。 其中查处金融机构违规案件455件，企业违规案件340件，个人违规案件559件。外汇局同时公布了27个典型的违规案件，其中银行违规案13个，企业赚口贸易相关案5个，个人背包买卖互分拆逃汇案4个。而且首次公布了第三方支付机构违规案例，支付宝、财富通道5家机构名列其中。外汇局查处的银行违规案例中，四大国有银行中的中国银行和工商银行榜上有名。中国银行福田分行因为个人分拆办理受付汇和外币现钞提取业务，被处罚款70万元。工商银行深圳分行因为按规定审核境内个人有效身份证件及资金性质办理个人结汇业务，被处罚款43万元。第三方支付机构案例之中，支付宝因超出核准范围办理跨境外汇支付业务，其国际收支申报错误，被罚60万元。上海盛富通因与支付宝同样的违规行为，被罚 62.5 万元。另外三个第三方支付机构案例分别是因为经备案程序被非居民办理跨境外汇支付业务，且未按规定报送异常风险报告等资料，财富通被处罚款60万元。支付电子支付凭虚假物流信息办理跨境外汇支付金额逾1550万美元，被处罚款 1530.8 万元。易支付科技因通过系统自动设置办理分拆购付汇159万美元而被罚 107.45 万元。个人案例之中，四川籍邓某为非法获利而通过地下钱庄多次将人民币与港币相互兑换逾1360万元，被处罚款 204.36 万元。广东籍许某利用其实际控制的某公司向境内企业付款6000万元人民币私自购买美元，被罚570万元。河北籍赵某非法向境外转移资产合计逾245万美元，被罚116万元。从这些案例不难看出，外汇局打击的重点是虚假、欺骗性交易和非法套利等资金脱失向虚行为，以及通过地下钱庄、非法外汇交易平台进行的资本外逃行为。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